上兄弟，哎，快点啊！好、嗯，好、哦，真僧请、哦，陛下请。列位请坐，行行，坐了。列位，请。行，唐长老，神僧高徒本领非凡呐、啊，我意欲让我的三个王儿拜师学艺，不知长老意下如何？这，悟空啊，你可愿意收下这三个徒弟？莫说三个，三十个也不多呀！啊，师兄。这当师傅的好事不能一个人这全包了，也得匀给沙师弟和我一份啊。陛下，我那二徒弟和三徒弟他们的本领还不为三位殿下所知。嘿嘿，二位师弟露一手给他们瞧瞧。嘿，还不知道我的本事。我先露两手给你们瞧瞧。啊，沙师弟，你也露两手给他们看看呢。哎，高，高啊，父王、嗯，孩儿平素就是以九齿钉耙作为我的兵器，这位长老就是我的师父了。嗯，父王，孩儿愿拜这位沙长老为师。三位长老收我三个王儿为徒，可喜可贺呀！阿弥陀佛，王儿们，还不与你们师父们敬酒？是啊，敬酒，敬酒，请师父敬酒。好，神僧，好好好。师父，如今徒弟也收徒弟了啊！传授武艺理所应当。哎，哎呀，使劲了，使劲了，使劲，使劲，使劲了！哎，嗯，哎，哎，请，请，如此，就按三位长老的兵器式样削减斤两，给我的三个王儿使用。唐长老。您意下如何？好好，不过千万不可延误时日啊！一定，师父一定。嗨，师父说的是啊，我们白天传艺，夜晚再打造兵器如何呀？啊，好好。兄弟，走走走走吧，哎，走啊，喝一口。哎，我说古怪，走啊。哎，兄弟兄弟，快走啊。我走不动了。嗨，大王给咱这么多银两，咱开个花帐，落下三两银子，咱可买酒啊。先喝酒，后送请天。哎、走吧，走吧，路上就有酒铺啊，走，哎、走走。嗯。八戒，沙师弟过来呀、啊！哎，来了，叫着。哎呀，二兄，什么事？八戒啊，哎，你去装那个。啊？嘿，嘿，啊，变他啊？嘿嘿，哎，这个，嗯。哎哎，这个倒差不多。哎哎哎哎，可是这啊，过来过来啊。哎，我变他倒行啊。怪哎，就是你看我这肚子怎么办呢？你看着、啊、八戒你快去变来。哎啊，嗯，说变呢，哎，咱们就变。哎哎，这有什么？哎，你瞧着吧。哼，嗯，变，嗯，哎，我这个肚子回不去呀、啊！你看这。
沙师弟，你变个改俄人怎么样啊？哎，猴哥，你倒是快变呐！我，等着。这就到了。二兄，大王，刁钻古怪，后古怪，刁钻赶一群鸭子回来了，就在门口呢。是吗？叫他们快点进来。好嘞。啊，参见大王，大王。参见大王。啊，哎，回来了啊。你们可曾见到九灵岩圣祖翁？啊，见到了。祖翁叫我们先回来。祖翁让我们把请帖留给他，他一会儿就来赴您的这个钉耙会。啊，一会儿就来？啊，没错。他是谁？他就是给咱们来送鸭子的。他怎么进来的？啊，他想看看大王那件宝贝。办什么宝贝？胡闹！轰出去！快轰出去！哎，是。嗯，嘿，来，我这宝贝可是御花洲得来的，要是被他走漏了风声，那可就糟了。大王，他是外乡人，走漏不了风声。哎，大王，要是让他见识见识，也好知道大王的本事。就是。放屁！给我轰出去！快！大王，我是谁呀？大王，我是送鸭子啊！快吧！对。啊，快走！二舅，快点！小声点，快！好这么高！八戒，来，你看，宝贝！哎，真好看，你看。你记得我，好家伙，你看，把门给他拉开。是谁快进呢？快进去，快！哎呦！兵器到手了，猴哥，大师，快上！
父王，兵器拿回来了。父王儿，可喜可贺，你们讨还了兵器，得胜归来。师父，那妖怪不过是一只成了精的狮子，现在往东南方向逃走了。啊，那黄狮精逃走，日后必来报复，那可如何是好啊？陛下放心，老孙一定打扫干净。绝不遗留后患。对。祖爷，请祖爷为我们报仇雪恨。贤孙，这事儿是你办错了。我错了。我怎么错了？孙悟空不是好惹的，当年大闹天宫，十万天兵都拿他不住，如今他保唐僧西去取经，你却夺他的兵器，他能善罢甘休吗？祖爷，还望祖爷拔刀相助，除了那和尚，为小的们报仇啊。这却难了。难道祖爷就看着小的们被他欺辱不成吗？不是我不助你，我劝你就此罢休，免得招来杀身之祸。这，去吧，祖爷。去吧。嘿。唐长老，多谢神僧扫灭了妖魔，请满饮此杯。陛下，贫僧从不饮酒，只好让我的徒儿代劳吧。请。Thank you.
我与你无冤无仇，你的大徒弟欺人太甚，打死了我的皇师孙儿。今天我把你射来，为了就是诱你的大徒弟孙悟空前来，我好为我的皇师孙儿报仇。哼！是孙大圣，你怎么有空到我这里来呀？孙大圣，我看你是又有什么烦恼了吧？我师父又遇难了，不知何方妖怪把我师父给掳走了。那妖怪他有什么本事？那妖怪会喷云吐雾，叫什么九头元圣。这个我知道。大仙快讲。他是太乙天尊的坐骑，名叫九头元圣。这个事情你就放心吧，包在我身上。大圣，天尊，太乙天尊。孙大圣怎么有空到我这儿来呀？老官，我到你这儿来查访查访。查访什么？你的坐骑何在？师寿现在我的宫中，大圣为何问起呢？你这老官，他在下界为妖害我师父的。师寿现在我的宫中，还有师奴看守，怎能下界害你师父啊？你可敢跟我去看看吗？好好好，大圣随我来。走。童儿，童儿。老官，快去认个错吧。童儿，童儿，你童儿，童儿，这九头狮子哪儿去了？爷爷饶命，爷爷饶命！我前日偷喝了一瓶酒，醉倒在地，醒来的九头狮子不知道上哪儿去了。该打，该打！哎，老官，你罪责不轻，看管不严，这回我看你怎么办。大圣，大圣息怒，带我下界收服于他，还你师父吧。没那么便宜，快叫你那孽畜把俺师父背出来。